贵宾一位，欢迎光临罗马仙池。罗马仙池祝你条条大路通罗马。你谁呀？你认识我？干嘛？30多了，没有固定的工作。当演员，你去演也不好。表演是我的专业呀，大哥。长一身老脸，你叫小王，想死也是应该。你想在临死之前做一件伟大的事，来给你一无是处的人生添点颜色，是吗？